哎 <laughs>，大家好，大家好小。<laughs> 小心紧张了？要不要给你拿个外套？你不用这么好看的衣服，就要让大家都看到。今天全场你最好看。 走吧。哎，可以啊，今年的年会啊办的真热闹。尊敬的各位领导，亲爱的同事们，大家晚上好。 回顾过往，我们牡丹经历了多少风雨，才有了今日的繁荣？这是离不了领导们的指导和台下小伙伴们的努力。在今天这个众人同乐的日子里，我衷心的祝福大家，新的一年暴富、脱单、长头发。<laughs> 这小词<时>儿。<laughs> 接下来是我们年会的第一个环节，有请我们宇宙无敌、爆炸可爱的董事长上台致辞，掌声有请。 哎呀，又是一年过去了啊！我们牡丹酱料啊，正在向着我们自己定下的目标稳步前进哈哈。这些呀，都多亏了在座的每一位的努力和付出。你们每一个人都值得为自己的成功而感到骄傲。好好好我相信啊，只要我们上下一心，不断创新。 喝好，玩好，每个人呐都中大奖，开开心心，咱们迎接新的一年。好，好，好。下面我们年会表演正式开始，首先是由美丽的秘书们带来性感热辣的舞蹈《好汉歌》，掌声有请。 你星星参北斗啊，嘿，嘿参北斗啊，生虽轻，交一迈就万。说走咱就走啊，你有我有全都有啊，嘿，嘿全都有啊，水里火里不回头啊。路见不平一声吼啊，该出手时就出手啊，风风火火闯九州啊，该出手时就出手。 出手啊，风风火火闯九州啊！嘿，嘿，嘿呦嘿，嘿，嘿，嘿呦嘿。 是我黄欣欣约不到的男人，哇，好帅！打住<重>，哎、怎么了？收敛就是很帅。子健、啊、还挺厉害的。又你说。哎，哎同志们，下一个就到咱们了，给我五万块钱，加油！加油！加油！同志们，亲人们，拿出昨天咱们排练的气势来，在台上忘了动作不可耻，可耻的是站在台上不动，都动,动起来！来来、哎嗯、来来来来！来 八二创功，鬼斧神工。加油！加油！加油！接下来这个节目就更厉害了，请欣赏由八二创功给大家带来的《马屁之歌》。什么马屁之歌呀？牡丹之歌。哎呦！ 有时候我感觉自己是一个巨星，甲方们都会求我改稿又改名，所以每当甲方让我改稿的时候，对自己说巨星只是在恩赐平民。有时候我感觉自己是一个平民，是按八改就重做，改也改不尽 所以当我遇到伯了牡丹的时候，我知道了。牡丹，牡丹，我们爱你。少了你工作就丢。这么看，恩恩、嗯、也挺有意思的。就你说。我今天算是知道什么叫望眼欲穿了啊。这么明显啊？超级明显。啊、那我稍微注意点。 时机不等人，你要再不抓紧，恩恩就被别人给带走了。五万是我的了，跳的还挺好。 然了呀、啊！也非常感谢二位的精彩演出，给我们的表演环节做了一个漂亮的收尾。接下来呢，大家就吃好、喝好玩好，我们敬个酒。妈，我去那边敬个酒。去去去！哈哈哈！老师长，哎，你看给您敬酒，爸，啊、你们这三个一起来呀、啊！感谢姜总的照顾了。谢谢姜总，新年快乐！各位二的同志们啊！ 冯刚表现很优秀，我敬各位一杯。老总应该感谢您邀请我们八人来参加年会才是。哎，客气了。来。对了，柯、嗯、总、韩总，正好今天深越资本的朱总也在，我给你们引荐一下。这投资是双向的事儿，一定得谨慎为深越资本，太荣幸了，谢谢老总。嗯,嗯那我们去一下啊。快、嗯、去一下。 那我去看看有啥吃的啊！哎，你注意到没有，隔壁桌好多男孩一直看我。我今天穿这套就是很性感。找了好久这件衣服。嗯嗯。哎，曹总，这这是酒，这是果酒，我都当饮料。那我喝应该也喝不醉啊，尝一下。哎。嗯。曹总，嗯，我说你今天穿真好看。谢谢。下次呢，我们准备一个曹总之歌。 可以，嗯，我那一票投给你吧，嗯、真的吗？嗯、谢谢唐涛。baby，、嗯、我先过去一下。啊，过去过去过去，记得我的歌啊啊！放心放心。嗯。 这个饮料好好喝、啊。我先介绍一下，这位是八二创工的柯总，这是韩总。八二是这批年轻公司里最有发展潜力的。这位呢，就是我说的深夜的朱总。哎呦，久仰大名，哎不敢不敢。嗨。 快尝尝这饮料！不，你今天好漂亮啊！谢谢。哎，我跟你说，你们那个舞台炸翻天，是不是？没有你们的好，他们那是有创意啊，谢谢，确实不错。希望我们都能得奖啊干了，干了！楼总，一来我们跟楼总合作都非常愉快啊。那这样，我先失陪一下，你们先聊着。好好，我。 接下来，有请我们最佳董事长为大家揭晓今天的最佳节目。掌声有请。<laughs> 哎呦，要钱。每个节目我都喜欢，都好，是不是？啊 <laughs>。但是我们得评出个最佳，要不我们这大奖也送不出去呀、啊，对吧？现在揭晓啊！ 下一步我们抽奖，再见。你刚刚跳的真的好帅、啊。还行吧，我小时候就开学了，跳起来应该还可以。真的？我平时也跳舞，那咱们以后可以跳起来。没事儿，我现在就可以教你啊。真的？啊、嗯。啊，走走走，我们找个空点地方去，我教你跳舞呗。可以啊。哎，走走走走走，哎，把外套穿上啊，冷。谢谢。 我说汪总可真厉害，会那么多才艺，还深藏不露。你们那个舞编的也挺好的，而且编的词确实也不错。小楼总，我们那个节目可排了好久，不过只要你和楼阿姨满意，那我们的努力就没有白费。还是要感谢小楼总，给我们介绍各大公司的人给我们认识，你给我们接单。小楼总。 我一定会请你吃饭的好我记住了你像一束光是温热的光刻过好多年望着的远方陪我跳一支舞如果流言也可以迎合时光 别忘记，还有我站在这里。我只想要做。 那么多个楼总啊，个个都长得这么帅，让人怎么吃得消啊？嗯嗯、那你把你的右脚往回，哎，来，右脚再往前，哎，对了，再往后。 这个我哎,哎这个、啊嗯，这就会啊！来来来，再往后来，直接转一圈哎，哎，你干嘛呀？放手！怎么了？你不是我女朋友吗？我亲亲你抱抱，<对>你怎么了、哎？谁是你女朋友啊？聊了这么久，你遛我玩呢？啊哎！哎。你要干嘛？救命！啊哎,哎，你松手！松、哎、手！<妈>哎。推我！啊！推我！推我哎、别打了！ 你别打！哎，你过来！你，没事吧？你没事吧？你起来，起来！啊啊！我看看。你不能打！你逞什么能啊？只要有人欺负你，我就是拼了命，我也要保护你。 坚持一下啊！哎，喝这么多呀！小罗啊，扶本宫起来。什么情况？是不是小点声就行？你们这个方案做不行。嗯。咱们需要的是什么？嗯。需要的是气质。别问我什么是气质。 气质是要感受，要用心去感受，听到了吗？扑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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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噗噗噗噗噗好啊，下一个稿，下一个稿给董总盖好，好吧？这就对了。我跟你说啊，还有你们那个黑，黑它不是黑，嗯，黑，后面透着的是心动的本。嗯，灿烂的金，是他们俩好有意思。 先别管他俩了。嗯，我说个认真的事儿，咱俩在一起吧。你认真的？认真的。那我们就到此为止了。 老柯，老柯，胖子，哎呀，你说你们俩一个两个的都不能喝，喝那么多干嘛呀？就免费，就使劲喝是吧？咱们这是客场作战，客场作战你懂吗？不能因为喝酒把命豁出去吧？老柯，老哦老总他这是喝多了。 小花,花，嘿嘿嘿他们俩怎么回事？也喝多了。胖胖<帕>，慢点。胖胖，你怎么了？醒醒啊！怎么就睡着不好了嘛、啊？我先把他送回去。好好好，一、二，他没对你做什么过分的事儿吧我？我能对他做什么过分的事情？我是这样的人吗？ 花花，你太不了解我了吧？是吧，小龙。是是,是，你照顾他呢，我先把他送走吧。哦，小心吧，拜托了。拜拜花儿。哎呦，花花。 小楼，别动，就是这个角度，有点帅。这个角度？特别帅，就像，就像，就像美圆上那个人一样。别动，你再转回去点，拜托。有点秃，那个特别帅。我也不秃吧。 不妥，你说就是，你转过去。好。是不是就因为你长得像他，我才觉得跟你在一起每天都特别开心？嗯。那你每天那么开心，是因为钱？ 还是因为钱上的那个人。那要看多少钱了。一百块钱肯定是不行的。两百块钱，三百块钱，四百块钱，嗯，五块钱，六百块钱，七百，八百。那除了钱呢？<八>还喜欢什么？一切吃的<得>。吃的。肉。我喜欢吃的有螃蟹、羊肉、牛肉。 还有，锅包肉、小炒肉。那除了这些吃的，和钱，还……行。哇，下雪了！我最喜欢下雪的时候放烟花，这样像过年一样。外边太冷了，啊！快进来。